感冒是受风邪或疫毒所导致出现鼻塞、流鼻涕、打喷嚏、头痛、发热等不适的一种外感疾病。感冒一年四季都可发生，但春季及冬季发病较多。感冒还是咳嗽、水肿、痹症等疾病加重的因素。感冒起病急，无潜伏期，一般病程3到7天，病情轻的很容易痊愈，但病情重的则会出现高烧、咳嗽、胸痛等。重感冒不及时，可能会危及小儿、老年体弱者的生命。感冒一般分4种： 1. 风寒感冒， 2. 风热感冒， 3. 暑湿感冒， 4. 体虚感冒。其中风寒感冒及风热感冒最为常见。下面跟大家分享风寒感冒及风热感冒常用的药。风寒感冒，风寒感冒一般表现为恶寒重，发热轻，无汗，头痛，肢节酸痛，鼻塞声重，流清气，喉咙痒，咳嗽呕出的痰较稀薄且色白，喜欢吃热饮，舌苔薄白而且较湿润。风寒感冒常用药： 1. 感冒清热颗粒，疏风散寒，解表清热，用于风寒感冒。头痛发热，恶寒身痛，鼻流清气，咳嗽咽干，但使用时应注意不宜与环孢素 A 同用，可能引起环孢素 A 血药浓度升高。2. 正柴胡饮颗粒，发散风寒，解热止痛，用于外感风寒所致的发热恶寒、无汗、头痛、鼻塞、喷嚏、咽痒咳嗽、四肢酸痛、流感初期、轻度上呼吸道感染、见上述症候者，孕妇禁用。 3. 金黄颗粒，发汗解表，散风祛湿，用于风寒感冒、头痛身痛、无寒无汗、鼻塞清气、咳嗽白痰。 4. 五石茶颗粒，祛风解表，化湿和中，用于外感风寒、耐伤时积症，症见恶寒发热，头痛身处，胸麻脉，恶心呕吐，腹痛腹泻。 5. 参苏丸，益气解表，疏风散寒，祛痰止咳，用于身体虚弱、感受风寒所致感冒，症见恶寒发热，头痛鼻塞，咳嗽痰多，胸闷呕逆，乏力气短。此药比较适合体弱的感冒者。风热感冒，发热重，微恶风，或有汗，鼻塞打喷嚏，流出的鼻涕较稠，头胀痛，咽喉疼痛，咳嗽的痰较稠，舌尖红，舌苔薄黄。风热感冒常用药：灵巧解毒丸，疏风清热，解毒，用于风热感冒、恶寒发热、头晕目眩、咳嗽、咽痛，可以无跟汤一起服用。2. 桑菊感冒片，疏风清热，宣肺止咳，用于风热感冒初起，头痛、咳嗽、口干、咽痛，其特色是比较适合于风热感冒初起。3. 感冒舒颗粒，疏风清热，发表宣肺，用于风热感冒、头痛体困、发热恶寒、鼻塞流涕、咳嗽咽痛。 4. 双黄连口服液，疏风解表，清热解毒，用于外感风热所致的感冒，症见发热、咳嗽、咽痛。 5. 银翘解毒片，疏风解表，清热解毒，用于风热感冒，症见发热、头痛、咳嗽、口干、咽喉疼痛。 6. 小柴胡颗粒，解表散热，疏肝和胃，用于外感病、邪犯少阳症，症见寒热往来，胸胁苦满，食欲不振，心烦息呕，口苦咽干，常用于病邪犯少阳、寒热往来者。7. 羚羊感冒片，清热解表，用于流行性感冒，症见发热恶风，头痛头晕，咳嗽，胸闷，咽喉肿痛，孕妇禁用。8. 感冒退热颗粒，清热解毒，疏风解表，用于上呼吸道感染、急性扁桃体炎、咽喉炎属外感风热、热毒壅盛症，症见发热，咽喉肿痛，其主要特点是用于治毒壅盛所致的感冒。9. 清开灵口服液，清热解毒，镇静安神，用于外感风热10度、火毒内盛所致高热不退、烦躁不安、咽喉肿痛、舌质红绛、苔黄、脉数者。本文仅由执业药师说药账号发布，其他账号发布本文均属于抄袭。上呼吸道感染、病毒性感冒、急性化脓性扁桃体炎、急性咽炎、
急性气管炎、高热等病症属上述症后者。久病体虚患者如出现腹泻时慎用。清热解毒口服液。清热解毒用于热毒壅盛所致的发热面试、烦躁口渴、咽喉肿痛、流感、上呼吸道感染见上述症后者。清热解毒颗粒。清热解毒养阴生津、泻火，用于风热型感冒、流行性腮腺炎及轻、中型乙型脑炎，孕妇禁用，糖尿病患者禁服，对风寒感冒、脏腑虚寒及虚热等症忌用。抗病毒口服液。清热祛湿、凉血解毒，用于风热感冒、温病发热及上呼吸道感染、流感、腮腺炎病毒感染疾患，临床症状较重、病程较长或合并有细菌感染的患者，应加服其他药物。本文由执业药师说药工作组执业药师说药将有更多实用的知识与大家分享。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